为什么我们会来到这呢？究竟依依跟爸爸妈妈之间发生什么事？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又要说教，这话我都听多少遍了，你们就是不懂啊！我就只是把钱变成我喜欢的样子，你们老人家会登上时代？看看你，我说一句你回我三句，我是担心你耶，我怕你以后没存款变月光族，最后还要来啃老，那你爸怎么办？傻眼了，不要讲啊，讨人家厌。现在开始案件审理，先听一下原告陈述。法官大人，你评评理，我女儿脚也就两只，她鞋子一直买到鞋柜都摆不下，这样子她钱都是这样被她乱花掉的，她这样没有在好好理财，我真的很担心她之后要怎么办。那被告，你有什么要反驳的吗？我也知道爸妈赚钱很辛苦嘛，就是因为看到他们都把辛苦赚来的钱都存起来，都没有办法好好享受到啊，所以我才觉得我们更应该要及时行乐，对不对？年轻人终究是年轻人，想法就是太简单了，应该先有本钱再来跟我谈享乐。现在大学生都在追求生活中的小确幸，不然快乐哪里找？听完双方的陈述，本法官在此宣布判决结果。爸爸妈妈是站在关心孩子的角度，与其分享金钱管理的重要性，而孩子则表达了对生活的态度。双方，原告与被告都没有错，只是缺乏了良好且积极的沟通。若多一些倾听与交流，亲子间的关系也得以缓和。本法官在此宣布，双方握手言和，和解。妈，这是不错的结果。3 days later， 爸，我不是美术就要毕业了吗？我想说啊，之后好像啊，可以靠着我画画赚钱，不要把我画的东西做成商品拿去卖。哎，你也知道你快毕业了。还在那边做一些白日梦，当初真的不应该让你念那个美术系，你美术系比较快啊。你怎么可以这样说？我是真的很喜欢画画，而且有很认真在做打算，很努力在准备。我也是想要得到你的支持跟鼓励，我才跟你分享的。你是做好什么准备？我看你是做好二度的准备吧。算了，我不跟你讲，你妈妈都一个样，随便你吧。讨厌。7 days later， 这家人怎么又来了？我们来听听原告的陈述。打从我进入美术系以来，我爸都没有任何的支持，就连我比赛得奖，他一句鼓励的话都没有。那被告，你有什么想要反驳的吗？我女儿啊，她从那个什么花路班的时候啊，就已经选美劳区，然后这样选到20几年，现在还要选美术业的工作，我真的觉得她那个很不稳定啊，所以我希望她找一份可以养活自己的工作，对不对？可是爸，我是真的很认真的在做我的人生规划，就像是我现在在一间相关的艺术工作室实习，在这个期间呢，我获得了很多督导的肯定跟青睐，所以这也让我更加确定了我的志向。爸，你可以试着相信我吗？等一下，你那边有点太亮了啦。哎，
爸爸，我真的是不是不相信你，只是你那个美术这个兴趣啊，不能当饭吃啊。啊，爸爸，我做那个梳洗就可以没，你那个热情总有一天会被磨光的。听完两边的陈述，本庭再次宣布审判结果：一，已经知道了可以为自己负责的年纪，并善尽大学生现阶段的角色及义务，所以对于子女的职业发展，除了给予建议、分析之外，更多的应该是支持与鼓励，而且相信子女有能力去尝试及拓展生活经验。本法官在此宣布双方握手言和，和解。依依呀，我跟你说，以后呢，你的美术业要是赚不了钱，没钱吃饭，爸爸永远在家里帮你捏寿司给你吃，还是爸爸最好了。下班了，下班了，寿司，寿司。哎、欸，你哪家的？你哪家的？我叫 Uber。家长应利用充分沟通和鼓励支持，与子女解释自己的担忧，同时不忘接纳子女的想法，营造互相尊重、平等的亲子关系。试着放手把自主性交还给子女，让他们学会独立，并为自己的选择负责。你说，哎、欸，我的外套怎么都没来啊？敢当敢当，哎、欸，爸爸是你啊，有缘免钱这样子。